台湾采购最近办遴选经销商的测验，有一种朋友是讲哦，虽然考试场的人员有帮伊念部分的题目，也毋过是爱因家己看考试场来回答问题，这实在伤离谱啊！立委嘛要求相关机关哦，都爱提出补救的措施。来，你看这张彩卷有几号？我说我看不到呢。 我到底该看。讲到参加台湾采购经销商遴选测验时拄到的无合理情况，陈情人感觉放弃时，因为测验时市场人员虽然将部分的题目读出来，说爱因家己看作答非常不合理。怎么可能会对呢？我跟他讲，他说我们规定就是这样，所以我觉得很无奈。是咱政府无好啊来想讲要安怎来。 帮助这市场，搁再次互这市场拄着物料。这阵市场朋友向立委陈情，立委认为这个情况就像带头机是弱势族群，互市场者感受侮辱，恐惊有违反新权法的疑虑。千万个人要安怎去？伊抽到了后，要安怎去考试的时阵？恁咧考的时阵，完全阁无想到讲伊要安怎考。那我希望。 还没有做得很好的哈，各个部门哈，大家尽量利用这次记者会以后，能够赶快来改善。立委要求各科署、采管等相关机关重新检视问题严重性，提出补救措施，才袂互发行公益采管的好意互撤销。记者综合报道。